下一位，明明子。老师你好，我想咨询一下传统实体行业。你说什么行业？和家装有关。我们是做空调地暖的，这种涉及到本地。然后我们在成都，做的是美的的代理。理解，不好做吧？这2年。对对，不好做。然后想咨询一下抖音老板 IP 获客的事情。你要做内容吗？要做内容。哎呀，做内容，地暖空调，你们这个就是不是你们这个是一起的是吧？地暖空调一起的，就代理一个牌子。还有其他的牌子，就2个，一个约克，一个美的。约克什么天福地水，是这个东西吧？对对对。其实讲道理来说，天福地水这个故事现在也不太好讲。对，然后涉及到就是做我们本地的，因为涉及到本地安装嘛。然后就想通过抖音来做内容，来获取同城的客户。能理解，但这种类型的内容大件的东西相对比较难做，就相对来说比较难做。你要做的就是实拍啊，从刚开始做测量，怎么样去弄谈客户，然后做一些科普，常规都在这么做。我还是再说这句话啊。我想了几个方面。你说。对，第一个就是我们有一个轻人设吧，就是一个老板 IP，老板娘。老板 IP 是做什么的？老板 IP 他就是这个行业的。然后我知道不是这个 IP， 他自己本身的 IP 卖的是什么？比如说老板娘长得好看，这也是一个卖点，对吧？长得还可以。好 ，OK， 理解，继续。长得还可以。然后就讲他的故事嘛，这个是第一个内容方向。第二个内容方向的话，就是我们行业的一些干货。继续。比如怎么选购。然后第三个方向呢，就是服务流程。定位、验收这些等等。没必要啊，后2个全去掉。老板娘如果 IP 好的话，做剧情。做剧情，然后做剧情的话，你们公司里面一些员工一起拍。然后那我要说这个号了是吧？来看一下招财喵剧组啊，也是你们成都的一个账号，知道这个号吧？招财吗？招财喵剧组去看一下，也是四川的一个账号，卖二手车的，它的内容跟二手车一点关系都没有，把你们自己专业里面的一些梗拍成剧情，获客获流量，流量获的是讲加公信力，我需要安装我就能想到你，去看一下啊。但是之前我们拍过这种，比如销冠系列，搞笑的，但是没有，流量是比之前好了，流量几万，但是也没有流资啊。你不需要流资，理解意思吗？因为这个东西是个低频需求。这个需求是什么？就是我要装，我去找一找，然后这样的一个状态。做 IP 不是看短期利益的，理解意思吗？你要做直接内容，我就说了，这是 1.0 版本的抖音是什么？我在那边讲专业，讲什么东西，你是有流资的呀。第一，成交高不高？这第一。第二，你就算是碰到客户了，这些客户很搞的，你服务我就知道了。因为他是到处比完以后到处比方案，你处理起来也相对比较烦。IP 做的是什么？做的是公信力。我公信力做出来了，我知名度做出来了，我就知道，我操，成都好像有这么一个装空调的这样的，有这么一个做中央空调的这样的一家人家。这号做的挺好的，这么大个 V 应该不会骗我。如果客户对你依存的关系并不是我在你这找便宜货，而是我相信你，你的服务会轻松很多。但是它不是一个短期能凑单的一个东西，理解吧？理解。所以你做 IP 是个长线的东西，不是一个做短线的东西，不是你就拍1条2条就能解决问题的。可能我刚才没讲清楚。你说。就是我是这家公司的运营，然后老板对我的考核，就考核是按照成交来的是吧？对，那你就只能做科普了，实在话，揭露行业内幕，告诉你有什么样的坑，告诉你便宜的不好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啊，再告诉大家天福地水怎么样节能啊，效率怎么样高，一个月能省多少钱，你就常规做这些东西了。就是刚才我说的那几个方向，就是做这些东西了。这个东西是有成交的呀，你因为对你来说你不用管，你只要管流资就行了，你不用管成交的呀，成交是销售的事情。对，有这个，你只要如果你只管流资，你就放弃做任何 IP 的事情，不用做 IP。做 IP 跟承担是2码事。做 IP 是至少你要养号养3个月到半年，你以后才可以有承担的。但是有一个人设出镜，他不是信任会强一点吗？没用的。你在发传单，就算你这个发传单是刘亦菲，有什么用呢？刘亦菲是有用的，是吧？就算你发传单这个人对你印象再好，有什么用呢？ IP 是什么？ IP 是我要掏你兜，但是我不告诉你我要掏你兜，并且你感觉你也不是要掏我兜，这个才叫 IP 啊，懂吗？你这个内容上来就是告诉你我要来掏你兜了，人家对你就是有防备心的，这不叫 IP， 懂不懂？
如果是招财喵那种账号，我们就需要看一下。我就再举个例子啊，最近二手车很火，那哥们儿我老喜欢说这哥们儿是吧？宏达二手车的那个米先生是吧？天天在那边咣咣跳舞，跳出个几十万的粉丝。我在当地一看宏达二手车，我是不是我买二手车怕被坑，对吧？那我是不是第一想到就是你啊？哥们儿虽然拍的内容跟二手车狗屁关系没有，我要买二手车是不是第一个想到你啊？但是它会不会存在一个信任问题啊？当然不会有信任问题啊！你有40-50万粉丝，这么大的流量，每个视频几十万点赞，我就算是你的粉丝，我为了过来看看你，我都愿意，懂吗？理解了吧？信任问题不是靠专业解决的，信任问题是靠什么？我喜欢你来解决的，懂不懂？因为我喜欢你，你内容做的也很不错，又是这么大的一个 V， 你坑谁都不敢坑我，曝光到晚上对你影响很大，人家是这样子一个套逻辑。不需要自己去讲专业，讲服务。你需要专业吗？哎，在低信任行业的一个环境里面，其实对于客户来说，他的要求很低的，你不坑我就行了，懂不懂？懂了。好吧。那老师相当于我现在就是2个方向。对。但是做这个内容，你不要指望就是你只是找了一个人，然后这个人因为长得好看或者唱歌好听。啊，你用这样的一个方式，你在那边讲啊，我告诉你，我这空调有多牛逼，我们有多良心。你对他来说，你只是一个长得好看的销售而已，懂不懂？懂了，看我们选择啦。啊，对，但是问题是，兄弟，你要完成你的 KPI，那你就必须只能这么做，你只能用传统方式做。然后有流量好的，你再推流嘛，对不对？那个老板其实是我朋友发小。我能理解，但是我得告诉你的就是这么一回事情啊。我就再退一步说，举个例子啊，大家呀，就像我。如果此时此刻我在做内容，我所有的内容都在告诉你，来欢迎啊！大家知不知道小卖部的东西非常便宜？大家抓紧点击左上角头像进65群，我内容是做这个内容，就没人买我东西了，你知道吗？在打广告啊，对啊，人家在了解我的第一时间就知道我是开店挣钱的，你懂吗？懂了。但是我现在在直播间里，我播个3个小时，可能能讲东西，也就讲个10几20分钟，了不起了。我这个叫顺便卖货，那人家你觉得在小卖部买东西是真因为小卖部东西便宜吗？是的，但是另外一个基础是什么？相信我嘛，对吧？啊，这个其实担着这份信任在的，好理解吧？好的，理解吧？我们小卖部有多少东西，我说句大实话，你放给谁他都卖不出去，人家是因为相信我才买的，好理解吧？好吧，做内容和做销售是2码事情啊，一个是需要养，一个是直刀直出的。好的。好，你这样啊，对吧？谢谢。剩下一部分人是不是因为相信，是因为看我可怜，知道我现在此时此刻住在用8根竹子搭的违章建筑里面，希望能给我买个房子，是吧？啊，有一些是这样子的心态，那也可以是吧？啊，那可怜我是吧？啊，所以大家抓紧啊，点击头像进65群啊。啊，主要是可怜我是吧？都穷死了，饭都吃不起了。The next day， 来下一位明明子。哎，赛德老师，你好。我昨天晚上跟你连过线，然后你跟我聊了那2个账号，我今天就去看了。我是做暖通的。你是做男童的？暖通，就是中央空调。知道了，美的代理是吧？对，约克。对，然后今天去看了，招财喵和那个宏达，我感觉就是我们都没这个能力做这。有没有这个能力啊，兄弟？人家以前你就觉得很有这个能力吗？你先试呀。做内容有没有容易的啦？没有的呀，慢慢拍嘛。但是老板对我们的一个要求，对我的要求，对你们的要求什么？因为我是公司的线上负责人。大哥，你是这个怎么样？能把自己讲话弄得清楚一点吗？听不太清楚。现在呢？现在可以吧？啊，可以了，你说。对，因为老板对我的考核就是留资。对啊，留资我说了，如果他对你的考核就是留资，那你应该怎么做？就硬拍嘛。哎呀，给大家科普一下，天服地暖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端啊？就做这种东西不就好了吗？因为做这种内容短期是没有用的，这个我昨天逻辑上都跟你说过了呀。做 IP 啊，做 IP 转化和你直出转化。流量是不一样的，效果是不一样的，长线是不一样的，对吧？你要考虑留资，那你就是硬做，人家怎么做你怎么做，没区别的，最多你拍的质感可能比人家好一点，你选的演员比人家好一点，没有别的能做的了。
那拍摄方向可以给一点建议吗？就是硬科普，想了很多，所有东西就是硬科普。科普有什么区别？科普这个行业有什么坑？科普你们跟别人的区别是什么？科普你的售后有多牛逼，然后再是些真实案例啊。去年有个客户今年碰到了一个什么样的问题，我们现场帮他解决一下，就是去拍表现出你们的专业度和服务有多好。那需要我们如果是老板娘出进来做，需要拍一些她的价值观啊。轻段子不需要拍价值观，没人愿意看。轻段子指的是什么？你可以拍一些就是，比如说同行做的不好的一些事情，对吧？轻剧情类，再比如说某些空调，某些黑心空调那个品牌方，举个例子啊，然后模拟一下我是一个装空调的客户和一个品牌方之间对话和可能发生的坑，这个可能对你来说就是能力上限了。如果是这个人设的他的一些观念，我就问你个问题啊，价值观，我为什么要了解你价值观？价值观对我有用吗？对我选东西有用吗？这个事情就像什么？你在说我质量好，那我问一下，请问哪个牌子说自己质量差的？你在说你的价值观正，请问哪个空调说自己价值观不正呢？理解意思吧？没有人卖货的说自己东西不好的。那讲他这个人也没有必要。我就问你的问题就是，请问他这个人有什么东西能讲的？对吧？那装修这个行业最好的状态就是什么？就是我说的是导量状态啊，贩卖焦虑，对吧？贩卖焦虑才能转单嘛，对吧？那你应该怎么做呢？对吧？你说，比如说你说要传达他的价值观，那麻烦问一下，你觉得什么价值观？说说看，我听听。因为他现实也是我们公司的一个老板娘，然后呢？宝妈。然后呢？刚结婚，然后聊这些有用吗？热点话题，家庭啊，婚姻啊。家庭、婚姻跟卖空调有什么关系啊？体现他这个人嘛。体现他这个人。聊婚姻，然后体现他这个人。我 CPU 烧掉了，具体点，兄弟，听不懂啊。因为我们想的是不是做我们这种行业做个人设比较好一点？是，但问题是做个人设，你这个是生活人设，跟你店有什么关系啊？那他的那种，因为我们如果直接讲行业干货的话，你不是要转单吗？那这个时候又碰到你的另外一个问题了。他在那边公讲，哎呀，大家看啊，我和我老公认识，我和我老公在一起的时候，我老公一穷二白，当时他骑了个小车，咣讲一大堆。然后呢，转单啦。我因为看到你跟你老公生活幸福，然后就转单了。你不是要成交吗，大哥？对不对？对对对。所以你到底需要的是什么？你要做人设，那就是做人设的做法。你要转那个订单是转订单的做法。所以你到底想做啥？要留资，对啊，你要留资的话，那请问，哎呀，我跟我老公认识的时候，老公是一个送外卖的小哥，现在不一样了，现在已经是这么大的一个经销商的老板了。你留资哪来啊？留资就是硬转化呀，硬转化没流量怎么办？硬投流呀，留资就是这么来的呀。那你如果要做人设，那你就别想着做那个，你就别想着留资的事情，这是两码事儿啊。那我们现在最好的方向就直接拍啊，解决问题，轻剧情的，说人家不好的地方在哪里？那这种剧情参考什么东西？有没有见过那种什么？举个例子，有没有见过那种就是这种小剧情啊？如果你到爱马仕只买配货不买包是什么样的体验？欢迎光临爱马仕，你有没有看过这种类型的啊？照着这个拍。我看过房产的那种，差不多这种类型就是这种轻类型，以对话为主，这个拍摄难度和本子难度不大，对吧？你可以去看一下，参考一下这种类型的东西，然后呢，夸张的描述一下可能碰到不靠谱的安装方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和找你们会有什么样的和有什么样的优势，拍这种东西。好的，好吧，明白了。